Hello， 大家好，又是我 Lee388。今天想跟大家讲一下黑胶唱片。我手头上呢有两张黑胶，都是 Buchla 的第九交响曲。大家可以看到呢，基本上那个封面是完全一样的，两张都是同样的 Visu， 只是这一张呢就多了一条纸条，不过呢价钱就完全不同了。这个呢基本上卖这个400元楼下就可以了，这个呢要卖成4000元。咁呢有一次我同我朋友呢就行唱片铺，咁我朋友呢就知道我买咗头先话呢一隻 ERC 版呢叫做，就呢价值4000元。咁呢唱片铺呢佢就见到呢一张，佢就用一种带有耻笑嘅眼光望住我。咁点解呢？因为佢觉得喂，呢一张其实几百元买到啦，点解我仲要花咁贵去买一张我哋叫 ERC 嘅版本呢？咁所以咧，我都理解佢咁樣恥笑我咧，係完全係正常嘅，因為佢仲未知道 ERC 點解嗰個價錢去賣得咁貴咯。所以咧，我今日咧就將我以前咧有一條片曾經做過嘅，再翻翻出嚟，等大家可以了解到 ERC 其實去做啲乜嘢，點解會做一張咁鬼貴嘅 Visu 黑膠，咁到底係值唔值咧？咁大家睇落條片就知道啦。咁啊，如果大家真係想去詳細啲了解咧，就去片啦。ERC 的全名是 The Electric Recording Company， 是来自英国的。这间公司所推出的黑胶可以称为完全复刻版黑胶。什么叫完全复刻版黑胶呢？还有为什么买到这么贵呢？首先 ,ERC 每一张推出的黑胶都是经过原厂的唱片公司正式认可，还有拎到这个第一手的模拟母带来制作的。ERC 为了出来的黑胶的声音和原版一样，所以就将当年制作黑胶的设备全部翻新和复修，就好像这个 EMI BTR2 真空管盘式的开卷机，还有这个 Lirac Lumen 的真空管的黑碟机。大家可以看看以下片段就可以了解一下了。大家可以看看这两部就是来自 Lirac 的真空管盘带机和真空管的黑碟机。刚才提到 Kogan 那张 Brahms 的头版黑胶都是用这两部机来制作的。这部盘带机不单只有这个母带的播放部分，另外还有这个 RIAA 等化曲线和左右声道前级，而机身后面呢就装有这个 1000W 的 Cutting Amp， 当然全部都是真空管放大。 Lirac 这部黑碟机是用了一个已经做好平衡的铜制的转盘，有真空吸来吸实黑碟的那个母盘，可以控制黑刀的深度和声轨之间的间隔。这些机器全部都是五六十年代，所以呢今天来讲是有相当之来历史的，所以这些机器呢就算找得到，很多功能都不齐全，也都未必达到工作的状态。所以呢 ERC 找到这些机器回来呢都要进行完全的修复，将这些机器呢重新修理，要达到呢当年的工作状态。就好像那部 Lirac 的真空管的盘带机找到回来之后呢，就发觉呢完全没有任何文件和线路图，因为呢内部相当之复杂，如果没有相关文件呢是很难可以修复的。最后呢在莫斯科找到相关的线路图和一些零件，终于花了两年时间呢才可以将这部 Lirac 的真空管的盘带机修复到完好的状态。咁为咗完全复刻咧，咁啊请翻咧当年咧制作呢个黑碟嗰啲师傅咧，跟翻当年嘅程序嚟制作。咁制作过程咧冇加入任何嘅数码程序嘅。咁另外咧，除咗严选呢个印碟厂啊，咁点样咧？系将呢个母盘咧做咗之后咧，就俾唔同嘅印碟厂去印碟。咁拎翻嚟之后比较咧，睇下边一间出嚟嘅声音咧系最接近原版。咁嗰一间印碟厂咧，先会帮嘅 ERC 去正式印碟咯。咁另外咧，有一樣最令人佩服咧，就係咧喺呢個數碼印刷嘅年代咧 ，ERC 咧竟然咧用翻當年嘅凸版印刷方法印刷呢個唱片嘅封套啊！咁咧，如果大家咧有機會咧摸一摸呢啲ERC 嘅唱片封套咧，你會覺得咧有啲凹凸咁嘅，咁咧就係呢個凸版印刷印出嚟效果咯。所以咧每個封套咧都係完全用人手做翻出完全當年一樣嘅感覺咯。
ELC 每款推出的黑膠數量都相當之少，一般只是推出300張，有些 title 只是出99張，而且是絕不加印，而且每一張唱片都有一個獨立的 number， 可以在唱片裡面找到一張我們叫做出世紙，上高有一個獨立 number。我提提大家，如果想找一些比較前的 number， 可以跟香港代理那邊就比較容易找得到。所以 ERC 其實製作這個黑膠完全是一絲不苟的，他們其實根本都不是做一種商品，其實是做一種藝術品，所以價錢怎會便宜啊。當然用音響發燒的角度來看，聲音才是最重要的，不理他製作怎樣複雜啊，怎樣講究啊，如果聲音不行都是沒有意思。咁我唔知咧，我係好彩定唔好彩咧？當咧 ERC 咧推出呢個 Cogan 嘅貝多芬啊，同埋柴記小提琴協奏曲嗰陣時咧，我係好有機會咧就同呢個頭版咧 AB 比較。咁當我聽過之後咧，我就買咗兩張 ERC 黑膠咯，因為咧呢個印出嚟嗰個聲音嘅相似度咧可以達到 95% 以上，同埋實際咧都係原汁原味咯。咁同埋咧，嗰兩張黑膠咧，今日咧要買翻個頭版咧，都要成30,000+啊！咁而家可以用呢個幾千蚊咧，就可以買到一樣嘅聲音，同埋咧冇炒豆聲嘅黑膠喎。所以咧，我覺得相當之值得咯。咁仲有咧，買咗之後，我發覺咧，因為咧嗰個出個 ERC 出個數量咧係有限啊，所以咧當 ERC 賣曬之後咧，喺市面上咧竟然都有炒價，咁真係咧有得聽又可以保值，所以我覺得咧買 ERC 黑膠係相當之值得咯。